卡斯帕·大卫·弗里德里希 （Caspar David Friedrich） 是德国浪漫主义时期的代表画家之一。他的作品以深沉的情感与哲学意味著称。其中，《海边的两个男人》（Two Men by the Sea） 是弗里德里希在1817年创作的一幅典型作品，展示了他对自然与人类存在的独特思考。《海边的两个男人》描绘了一个宁静且富有哲理意味的场景。两名身穿长袍的男子站在海边的岩石上，凝望着即将落下的夕阳。整个画面笼罩在昏暗的色调之中，天际线处的微弱光芒则暗示着日落即将来临。两个人物的姿态静谧而沉思，仿佛在与大自然进行某种无言的对话。这幅画作的构图极为简单，但却蕴含着深厚的情感力量。弗里德里希透过这两名人物的背影，表达出一种孤独与渺小的感觉。画中的人物虽然彼此相伴，但他们面对的却是广袤且神秘的大自然。这种构图方式引导观者去思考人与自然之间的关系，以及人类在自然面前的渺小与无助。画中的光线处理尤为出色，天际的柔和光芒与周围的昏暗形成鲜明对比，进一步强化了作品中的忧郁氛围。这种光影效果不仅烘托了画面中的情感基调，也象征着人生的短暂与转瞬即逝的美丽。海边的两个男人是弗里德里希对人类存在的哲学思考的具体表达。在这幅画作中，他探讨了孤独、死亡以及对无尽自然的敬畏。这些主题在浪漫主义时期的艺术作品中十分常见，但弗里德里希透过他独特的绘画风格，将其表现得更加深刻且充满个人色彩。海边的两个男人不仅是一幅描绘自然景观的画作，更是一幅充满哲理思考的作品。弗里德里希透过这幅画向我们展示了自然的宏大与人类的渺小，激发了观者对生命、孤独以及自然力量的深层思考。这幅作品在浪漫主义艺术史上占有重要的地位，也是理解弗里德里希艺术理念的重要窗口。